体会人间冷暖，看尽世间百态。欢迎您收听人生语录。老百姓常常说，人走了霉运，往往会屋漏偏逢连夜雨，拜堂听见乌鸦叫，喝水都会塞牙，等等。其实这些都只是偶然现象，跟一个人是否走霉运没有多大关系。而一个人如果真的走了霉运，往往是跟这个人的思想动向、人生走向，乃至自己的努力程度密切相关。八里铺有一位老瞎子，人称活神仙，每天太阳升起，就会在集市口支起一个小摊，立上一旗上书，能看过去成功失败，后看未来发展兴衰，基本上算得8、9不离10，要的价钱倒是不多，也就1天的饭钱。但他有一规矩，这一天他只起一卦，不管你家境如何都一视同仁。一日，活神仙的摊前来了一位村民，衣服上满是补丁，从怀中摸索了半天才掏出些钱，扔在了活神仙面前。活神仙摸了半天，把钱一个一个数清楚，点头示意他坐下，才开口问他要补什么。这人就住在隔壁村子，姓钱名友，想要补下最近的运势。活神仙招呼钱友靠近些，用手在他的脸上摸来摸去，用的是摸骨绝技。半晌，活神仙开口：“你最近霉运可不小，还伴有劫难。”这钱友听了勃然大怒：“我告诉你吧，就这算卦的钱我还是捡来的，我走霉运？别开玩笑了！你们这些算命的都是蒙人瞎扯。”想要拿钱走人，却犹豫了，骂道：“就当这钱喂了狗！”哼，甩袖子走了。活神仙也没在意，收起了钱，拾起小摊就走了。第二天，活神仙正在给人算卦，那钱友又来了，手里还拿着一个银元宝，一颠一颠的，开口道：“都说你是活神仙，算的可准了，我看都是吹出来的，不是说我走霉运吗？知道我手里拿的是啥吗？银元宝。”原来这钱友回家耕地的时候，翻出来了一个小木箱，箱里明晃晃地摆着几10个银元宝，可给他高兴坏了。这运气没得说，饭都没吃就来找活神仙的麻烦来了。钱友的话吸引了不少的人，都想知道这活神仙如何应对。活神仙笑着扶了扶胡须道：“时辰未到，1个月后自见分晓。”这钱友好似一拳打在了棉花上，感觉无比憋屈，放下狠话：“咱们走着瞧，1个月后看我不砸了你的摊子。”时间一晃就过去了1个月，还是那个小摊子。一位颓废的男子走了过来，正是那钱友。只见他消瘦了许多，重重的黑眼圈，两鬓也白了，只有月许，竟是苍老了许多。钱友道：“我真后悔没有听先生的话。”原来这钱友拿钱来炫耀的消息不胫而走，许多亲朋邻里都来找他借钱，不停地吹捧他，还请他喝酒。钱友以前穷惯了，啥时候享受过这阵仗，一时间心花怒放，慷慨解囊，这个借点那个借点，才几天就借出去一大半。钱友这才反应过来，这找自己都是看上自己的钱了，真是穷在闹市无人闻，富在深山有远亲啊。估计这钱都是肉包子打狗了。再有人来借钱，钱友一律拒绝了。没想到被拒绝的人背后都说他没良心，以前要不是大家帮他，能有今天吗？有钱就不是他了。就这还不算完，还有没借到钱的恼羞成怒，半夜往他家里扔砖头，睡也睡不踏实，还担心钱被人偷走了。不怕贼偷，就怕贼惦记。钱有左防右防，钱还是丢了，这别人哪能信啊？背后骂得更狠了。这下不但钱没落下，名声还丢了。村里人每天看他的眼神，让他浑身不自在。说完了自己的事，钱友说自己要搬家了。村里人处处为难他们一家，
看来这发了横财也不一定都是好事啊。命中只有8斗米，走遍天下不满生啊。该是你的终究是你的，不是你的再怎么强求也得不到。昨天和一个高僧聊天，老人告诉我，当一个人觉得倒霉的时候，多到这4个地方做一做，很有效，会马上转运的。见我好奇，老人就笑着给我指出了这4个地方。第一个地方，寺庙。高僧告诉我，一个人走霉运的时候，往往内心难以平静，于是在平时的为人处事中，总是抱着一种怨恨的心理去怪这怪那。其实人走霉运也是一种很正常的现象，因为没有一个人的人生会一帆风顺到老。当一个人走了霉运的时候，去寺庙走一走，坐一坐，一定要烧香拜佛，也不一定要求签预知自己那一世的酸甜苦辣咸。只要我们听一听那个让人静心的梵音，和那个远离红尘的僧人聊一聊，开悟一下自己愿心，也许我们就能醒悟自己其实并不是走了霉运，而是走进了自己创设的牛角尖而已。及时走出来，积极地投入生活中去，我们马上就能转运了。第二个地方，医院。高僧说，一个人觉得自己倒霉的时候，总是因为自己是世界上最倒霉的人。其实人只要健健康康的活着，就是一种幸福，就是一种最好的福报。当我们觉得倒霉的时候，我们不妨去医院了走一走，坐一坐。当我们走进医院，看到那些得了重病的人，对生的无比渴望，对病痛的无比恐惧，我们除了报以同情之外，我们应该也可以感悟到自己其实是幸福的，自己其实是好运的。回到家之后，也许我们会释然开怀，把自己所理解的倒霉之事抛到一边，然后重新投入到新的奋斗中，有此信心和努力，我们的运气还何苦不会如约而至呢？第三个地方，工地。高僧说，很多人遇到一点挫折和打击，就总是抱怨自己倒霉，抱怨自己人生的艰难。其实人遇到一点挫折和打击是再正常不过的事情，不管是名人还是平民百姓，遇到人生的一点挫折和打击，都是人生路上的一块试金石。懂得总结经验，懂得好好使用这块试金石，我们才能获得战胜困难的决心和毅力。这时候，我们可以看看身边的那些比我们过得更苦更累的人，是如何战胜自己人生路上的困难的。当我们走进烈日下的工地，坐在酷热无比的雨遮下，看着那些挥汗如雨的工人，在想自己躲在空调房里，遇到一点的挫折和打击，就抱怨这抱怨那的时候，一定会心生无数的愧疚，从而摒弃自己牵强附会的所谓霉气，远离矫情，重拾人生的激情。而好的运气也一定会如约而至的。第四个地方，桥洞。高僧告诉我，一个人觉得自己倒霉的时候，在自己陷入人生低谷的时候，总是为自己还过着粗茶淡饭的日子不满，对自己失去了曾经山珍海味的日子，失去了纸醉金迷的日子而郁郁寡欢。其实在这个世间，还有很多人在过着极其不堪的日子。如果我们觉得自己倒霉透顶，觉得自己日子过得简单而无聊，那么我们不妨去桥洞下去看一看，去坐一坐吧，去和那些无家可归的人聊聊天，了解一下他们的疾苦，同时也给他们一点点帮助吧。当我们回到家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幡然醒悟，原来自己还是幸福的，自己毕竟还能吃饱穿暖。于是我们就又重新生活的信心，继续为自己加油鼓劲。有了我们满腔的激情和斗志，我们的好运气又怎么不会重新来到呢？朋友们，听了这个老僧的话，大家是否对自己人生所遇到的困难和挫折，有了一种藐视的态度呢？是啊，人生其实就是这样，在很多时候，
我们不把困难当回事，困难对我们造成的影响就降低了。而当我们重拾起生活的信心的时候，那些曾经失去的东西，也许就又会很快的回来了。也许这就是所谓的转运吧。不要羡慕别人的好运，从现在开始就行动起来吧。感谢您的收听，下期再会。